大家好哈，我是国立台北科技大学资工系陈彦霖哈。那今天我们希望介绍的是这个应用记忆学技术运用在这个工业摄影上的这个影像检测分析的应用那首先我们会介绍一下基本影像处理的工具跟开发的使用因为他们是在应用在工业摄影上的这个影像检测跟分析是相当重要的关键的工具好。那我们首先来介绍一下怎么样去做影像处理的这个检测分析的应用呢？首先我们会需要用到一种叫 OpenCV 的这个工具OpenCV 是目前由这个 Intel 所开发出来所 release 出来的这个开放源码的电脑视觉开发的程式库，它基本上呢包含了一系列C 跟 C++ 的函数来包装了所有的一系列的这影像处理电脑视觉以及电脑视觉以及影像辨识的相关的通用的一些演算法把它程式库化，并且把它物件类别化那目前它目前已经推到 4.0 版那目前从第3版开始，它已经支援了这个最新的一些人工智慧深度学习的这个模型的应用那也就是说，它现在呢，我们已经可以把深度学习的这个模型呢，直接应用 OpenCV 来加以实现，并且还能够透过这一个GPU 的这个运算的处理来实现这一种高速高效能的这一个深度学习影像辨识的运算。而且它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说它可以跨平台它可以用在Windows、Mac OS、Linux、Android 跟 iOS 等作业系统。所以说呢，因为它开放源码，它可以 cross compiler 跨平台编译到各种不同的终端嵌入式的平台上面而且它的 programming 的方式呢，不仅支援 C++，它也可以使用 Python、C#、Java 和 JS 等这种方式来进行这个影像处理的应用程式的开发好。那在 OpenCV 的这个应用 library 呢，它基本上呢会包含这些应用程式库首先，它基本的对影像处理经常用到的这些几率函式的应用程式库它会有一些基本的资料结构跟根据这运算的这个资料库的处理的函式那再来它会有一些基本影像处理的影像辨识用的这一些分析的套件那再来它也提供了这个影像结构的这个分析这个物件动态的这个分析跟追踪的模型还有这个物件辨识的模型还有这个camera 的 calibration 也就是说是这个摄影机的校正跟立体视觉的应用以及这个记忆学习以及深度学习的开发软体的套件好，那我们接下来介绍这影像处理的一些基本的工具跟它的一些原理因为我们经常会用在工业摄影的影像检测上呢，会主要用到物件的这个分析跟辨识那所以用在这个工业摄影上的这个影像检测跟分析辨识的情况下我们当然会主要运用到这些例如说你会将影像的物体先做一个灰阶化，取得它的亮度特征，然后再将这个灰阶化的影像呢取二质化，取的前景物体然后再来你再对这个前景物体呢先做一个杂讯滤除的动作然后再做一些特征检测的这个动作所以我们现在介绍这些基础影像处理的这些4种影像处理的基本的工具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灰阶化的这个应用那例如说我们像看到这个画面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前景的物体有一个模型的物体那我们要检测这一个物体的时候呢，我们首先会希望说那它如何做一个去除背景的动作。那从这一张影像呢，我们可以看到说它要做一个前景跟背景的主要差异呢，其实你可以透过亮度的特征来取得前景跟背景的物体的差异所以说我们在第一件事情，我们可以先对它做一个这个灰阶化的这个动作那取得灰阶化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前景物体跟背景物体会发现说前景物体是暗色的物体然后背景呢其实是相对亮色的这一个的区域好，那接下来呢，我取得这个灰阶后的影像之后呢，我们就开始做一些影像切割的这个应用影像切割的应用呢，首先的第一个动作呢，我们会希望对它做这个留下这个前景物体的这个操作。那我们常见的做法呢是做二质化的操作保留一个前景物体呢，这个前景物体呢，基本上它可能是一个相对暗色的物体，像刚刚那一个范例一样那例如说我们在这个范例里面呢，我们感兴趣物体的前景呢是个暗色的区域，那不感兴趣的部分呢是亮色的这个白色的区域。那基本上我们就可以透过一种门槛值的这一个取得的方式来作为这个影像切割的这个方式。那这种影像切割的方式呢，其实在 OpenCV 底下呢也有一系列的这些
automatic 的thresholding 的这一个函式库可以使用。那我们最常见呢，其实有一种叫 O 组的这一个演算法，它会自动的找出一个最佳化的门槛值，然后找出一个最佳化门槛值之后呢，再以这个强度超过门槛值的像素呢，作为这一个作为前景，反之就是背景的物体。好，那例如像这个范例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个物体里面呢，我们看到说我们这个前景物体呢，被它对它做一个二质化之后呢，留下来的这个白色的这个区域呢，就是我们希望的前景的这个区域，而背后的这黑色区域呢，就是我们希望留下来的这一个的背景区域希望我们把它能够做一个这个去除的这个动作留下前景物体来做后续的影像辨识分析的工作好，再来我们先来介绍一下为什么在做影像检测之前呢，我们也需要对影像处理进行一些这个影像杂讯滤除的这些分析的运用的动作呢？因为主要是我们在做检测影像的过程中，你需要经常要做这一种例如说从这个终端传送到云端，或说你中间的这个类比的传送的过程呢，它其实这个传输过程呢，会经常因为受到这些影像传输通道还有一些比较劣质的这个取样系统以及这个杂讯的干扰，使得导致说你在影像转成数位影像的时候呢，它变得比较不清晰。因此我们看到要对它进行做一些影像的杂讯滤除跟强化的这个动作那首先我们对杂讯滤除的这一个动作呢，例如说我们前面讲到在做影像前处理之后呢，接下来会取得二质化的影像。在对二质化的影像呢，我们要取得它完整的影像物体的时候呢，我们需要做一些这种杂讯滤除的这个动作而杂讯的产生呢，主要有可能是因为这个影像的拍摄跟取样跟传输的过程而产生的，所以把这个杂讯滤除的这个减少的方式呢，大家可以分两种一种是在做这种 spatial， 也就是说是空间域的这一种滤波跟杂讯滤除，另外一种则是用在这种频域就 frequency domain 就频域上的这个影像滤除的这个动作。而对影像的这个滤波的动作呢，一般来讲有时候要做一些这种 blur 也就是说一个细节模糊会付出这种代价也就是说你如何在滤除影像杂讯又可以保持这个影像的这个细节这一直以来都是始终在影像检测的这个议题上呢，一直都是不断的有新的研究成果在发表好，那我们来介绍一下影像的这一个空间滤波的这个议题的部分例如说我们在做空间滤波器的这样一个应用的时候，应用在这个影像的杂讯滤除呢，我们主要有用一些这个影像的这个 kernel 空间滤波的这个 kernel 的这个方式来进行这个卷积的运算。那通常来讲，你对于这个卷积运算呢，是指说把整张影像做一次把每一个像素呢，对它周围的3×3到5×5的这个范围呢，做一次卷积的这个核运算。那个卷积的这个运算过程中呢，它会开始把这个影像的周围的这个杂讯呢，一一加以滤除，然后取代以原本的这个中心点的这个影像像素。那所以说呢，有所谓空间滤波呢，意思是说你使用这个卷积的核呢，把你的整张影像的每个像素呢，都做一次的卷积运算，最后得到的这个结果就是你的输出的这个影像的这个杂讯滤除后的输出影像的这个结果好，那在对于这种胶原杂讯滤波呢，其实我们也可以采用一种空间滤波的方式来处理。通常在这种胶原杂讯的滤波的处理下呢，我们经常采用一种叫 medium 中值滤波器的方式呢，来对于这个胶原杂讯滤波做一个这个处理的这个动作那例如说我们在这个范例底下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胶原杂讯在我们的这个原始影像出现的这个一些这个点状的这胶原杂讯，我们可以透过这一种 medium filter 中值滤波的这种方式呢，来把这张影像呢做一个这个滤除的这个动作。那我们可以看到右边的这个结果就是做完杂讯滤除之后的结果，我们可以发现说，虽然影像变得有些比较模糊一点，但是你的胶原杂讯呢已经对它都做出一定程度的这个滤除的这个动作接下来我们可以对这个影像物件进一步进行比较清晰的这个分析辨识的工作好，那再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频域滤波的这个动作那频域滤波的这个工具呢，有时候你是在时域上面的空间域看不到这一种影像的这个影像的这个特征的所需要滤波的这个位置。那接下来这种情况下，我们就可以采用这种频域滤波的方式来把特征凸显出来。
例如说我们以这些影像物件检测范例为基础的话，基本上呢，我都可以发现说，你在高频的讯号的部分呢，其实比较是影像我们希望取得的特征的部分。那所以我们可以针对这一种特性来设计一种这个频域滤波器，来保持我们需要的这个频带，然后把这个整张影像透过这一种频域滤波器的方式呢，保留我们要的这一些频率响应的这个区间。那接下来你的影像的特征经过滤波之后，它就会得到比较清晰的这个结果。那通常来讲，频域滤波器的这个处理呢，基本上会用到这种频域转换的工具。例如说，我们会经常用到是离散傅立叶转换、离散小波转换，或是离散余弦转换这几种工具，来把原始影像转腾到频域，再设计一系列这一种针对频域的滤波器，来对它做一次这种做卷积运算。那接下来你就可以在运算结果完成之后呢，你就可以得到经过频域滤波之后，经过的影像杂讯滤除之后的这个影像物件更为清晰的这个处理结果。好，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经过这一些我们影像前处理包含了这个影像的这一个灰阶化、二质化、杂讯滤除。那接下来再留下来的这些我们希望能够进一步处理的影像的特征之中呢，我们接下来就希望能够从这些影像的这些物体抽出我们希望的特征。而抽出的特征本身呢，最主要的经常就是说它的边缘的检测跟它的轮廓的特性来作为后续的影像检测跟辨识的这个判断的依据。那所以呢，我们来介绍一下这种影像的边缘检测的这个技术它其实经常来讲我们比较常见的这个应用呢，是要用在说找到的这一个影像的这个形体，它是不是我们希望检测的待测的目标物体。而影像的这个边缘点只是我们首先要先去取得的这一个影像的物体的特征。而这个边缘点呢，通常来讲就是说我们在影像里面呢，它亮度有变化的这些的像素点。而在影像属性中的这些变化，你竟然可以反映出这个物体的这个轮廓跟特性的变化例如说，它有在物体的这一个深度上的不连续表面方向性的不连续，或者说它有一些物质属性的变化，或是场景的照明的变化。那通常来讲，最后呢，我们通常要用来找出物体的轮廓好，那首先我们来讲我们来看这个边缘检测的这个如何进行这个边的处理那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从原图影像来看其实边缘检测的这个的操作原理呢，其实跟我们前面所讲到的这一个空间滤波呢很像，它基本上都是一种卷积的运算，只是说它所使用的这一种 Sobel 的这一个这个边缘检测的这个 kernel 呢的核呢，大概长得像像这样子也就是说，它其实是一种由分成这个 S 跟 Y 的这一个水平跟垂直的这个轮廓边缘检测的这一个运算值来进行这个卷积运算那通常来讲呢，它会分成说，如果假设你要检测一个这个水平的边缘呢，它会是这个-1、-2、1然后000，然后正1、正2正1的这一种方式。那如果要检测这一个垂直的边缘呢，通常会讲会是从正1、正2、正1就是000，然后-1、-2、-1的这一种方式来构成这一种垂直边缘的这个检测的这个部分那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种 convolution 它的这个卷积的这个运算呢，它也是一样呢，把周围的影像呢以这个这个为中心点呢，做一个 convolution 的这个动作，把所有的这个影像的特征点呢，都用这个边缘检测的运算值呢，把它整个做过一次的这个卷积的运算。完成卷积运算之后呢，留下来就是具备有一些明显的变化特性的这个边缘特征点好，这个处理结果呢，大概就会像这个样子经过我们的这一个经过我们的的边缘检测的运算之后呢，我们可以发现呢，前景物体经过这个处理呢，会剩下这一个剩下它所具备有比较强烈的这个亮度变化特征的这个区域呢，会被留下它的这个边缘检测的这个点来反映出这个物体呢本身它的一些轮廓的这个特征，以及有比较强烈的这个亮度变化的这个特征的这个区域的这个特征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这个在经过边缘检测之后呢，我们可以来进行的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希望能借由这个边缘检测的特征点来进一步的进行这一个连接的这个动作，把整张的这个物体来把它检测成为这一个封闭的轮廓那这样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物体大概它具备的这个轮廓特征大概长什么样。那经过这个取得物体的轮廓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进行这一种轮廓的比对，来进行这个影像的这个轮廓特征的这个检测。那进而就是说它形状的比对，是否你的这个物体带色物体是不是你希望它呈现你希望的这个形状那但是呢，在这个议题底下呢，其实在真实情况下并不一定很容易能够从边缘的特征点来变成影像轮廓，因为在真实情况下，其实你的这影像边缘它并不是非常理想，它其实环境光源经常会侦测到很多的杂讯的干扰，所以你的这个边缘检测的演算法其实它本身也会有一些过滤杂讯效果，但它并不能完全的这个解决了真实情况下的杂讯。也就是说，你的物体经过边缘检测之后呢，它其实留下很多的这个特征点的其实是杂讯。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针对这一种用一些进阶的这个轮廓检测演算法，例如说 Kenny 的这个 Edge Detector 来再留下正确的这个轮廓特征然后再经过这些轮廓特征呢，再把它进一步变成一个连续的线段的特征来比对它是一个正确的轮廓特征例如说我们在用 OpenCV 的影像演算法呢，我们可以从这个范例里面呢，我们看到说你影像里面有一个正方形2个圆形，那透过我们的轮廓检测的这个操作我们可以取得检测出它这个影像里面呢有一个正方形跟2个圆形。那我们透过轮廓特征的比对呢，可以知道说正方形用红框来表示然后这个圆形呢用黄框来表示，然后进一步去分析说它是什么样一个形状，那我们就可以达到说来检测这个物体的形状是不是完美，是否有缺陷的这个相关的工业检测的这个应用好，那我们今天来介绍的这一个影像基础的影像处理的这个课程呢，我们就介绍到这里谢谢